唱一首歌。我很喜欢用《火一样火一样》这样唱歌的方式来写歌，因为对我来讲这件事情实在是太特别了。出去外面工作，然后常常被朋友叫去 KTV， 那 KTV 很多歌啊，你可以挑你记得你心情想要表达的。但是很特别的是，有些事情啊，你没办法用语言来唱出你真正想要表达的心情的时候，怎么办？总找不到适合的歌。那我就想到，就是长辈阿公他们有讲哦，就是当你没办法用语言来唱出你心中最开心或者最难过的时候，你就要用我还像火一样来唱。我还像火一样没有意思的，它只是纯粹的一个唱歌的方式，就像那个我常常打比方嘛，就是像 R&B 有没有？呜呜耶耶这样没有？那个呜跟耶没有意思嘛，对不对？它只是为了唱歌这样。啊，中文也有啊，中文也有啦啦啦啦啦啦，对不对？那个啦也没意思嘛，对。可是阿美族很厉害哦，就很多火海洋、火一样、尾哈海、啊嘿嘿、那鲁湾，超多的啦。我们的祖先太不会用语言表达自己的心情了，就这样，而且甚至整首歌都是火海洋、火一样的，啊，真的只是表达心中没办法用语言来表达的一首歌。这首歌《火海洋》我乱起的啦，因为我不知道这首歌怎么讲不出来。哦，海洋，哇海洋，哇海洋，哦海洋，啊嘿。哦，海洋，哇，海洋，哇，海洋，哦，海洋，啊嘿，海洋，哦，海洋，哦，海洋。思恩，我要叫他，我是哥哥还是舅舅啊？哥哥啊，哎，不好意思，装年轻人，不要怕，你想上台就上台，没关系。以后要当偶像的林志玲呢，黑黑的林志玲也没有关系，很酷，要有信心，好不好？